在吗？模糊的城市，一座模糊的夜景，模糊的雨点落在不知名街亭，读着手机最后一条你的回信，有点麻痹，告诉自己都会过去。远处的灯塔上面游客们欢声笑语，这里都能听见。谁动了恻隐之念，还是打给了你却没接？就这样微微雨点听着微微声，它们滴答滴答化在微微里。